你不是要寻仇吗？ 你就是这么寻仇的吗？ 现在我就送你和你师父团聚。 你和你师父一样爱多管闲事，就得和他一样去死！是，我和我师父一样，现在我冤枉，我冤枉。 将军升了官，故意让着他呀！刘七，只要你这有酒，咱就永远是好兄弟。
官的安全。